不洗澡，洗澡，不洗澡，洗澡，不洗澡。到底洗还不洗啊？那就不要洗澡好了。但是我今天都没出门好像没有很臭哎，那不要洗澡好了。好冷啊，今天才10度。小绿绿，我今天要洗澡吗？我不想脱衣服。就不要洗澡好了。哎呦，我就要破关了啦！我今天就不洗澡，我要玩到破关。什么事都不想做啊！妈，我是女神，不用洗澡，喷香水就好了。